好了，同学们，我回来了。Hello，同学们，大家晚上好啊！我们接着刚才的歌声啊，老师还在脑子里回荡着我们刚才《美丽的草原，我的家》这首歌曲啊。Hello，同学们，哈哈，我看同学们都在陆陆续续的赶快进入我们的直播间了啊！大家看来都是踩着点儿来的呀。大家都提前几分钟，下次我们提前几分钟来，好不好？啊，我们在这个直播间里进行一个互动。可以和同学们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回答和答复，包括老师呢可以给大家唱一些大家喜欢听的歌曲，好不好？啊，刚刚那首歌曲《美丽的草原，我的家》啊，我们还在体会到在刚才的歌声里，对不对？好了，赶快啊，我们言归正传，正式开始上课了。Hello，同学们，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来到大鹏教育声乐学院的正时刻，我是大家的老朋友大树老师，同学们，大家晚上好。啊，好，那么我们在正式上课之前呢，一样啊，把我们的设备再一次进行一个调试和保证，同学们呢能够在上课的之前呢，一个清晰而又清楚的画面，不要因为一些小的问题呢，影响大家学习的一个好心情，好不好？那么，没有问题的同学们，赶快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666，好不好？哎，没有问题的同学，给老师打一波666，好不好？666啊，代表同学们的设备都没有问题了。那么我们就要即将开始我们的正式的课程啦！啊，好，欢迎同学们啊，太好了，好，没有问题的同学，那么我们这节课就要正式开始啦！啊，那么开始之前呢，我们还是要一样说一下，我们这节课同学们来的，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这个06217的正式课。那么同学们来看我们的屏幕上，我们这节课是什么呀？是基础模块。对了，我们学习的是什么呀？是声乐当中的最基础的知识。那么为什么同学们会说学习基础呢？我觉得这个同学从字面上都可以理解到了，对不对？我们是为了让同学们很好的去学习，自己能够去独立的去完成每一首大家喜欢的作品。所以呢，我们要一切从基础课开始啊。像我们盖楼房一样，对不对？有一个好的地基，才可以盖得更漂亮的房子，对不对？好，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课程导学，同学们啊。首先呢，我们的这个基础课程的学习目标呢，同学们啊，是为了让同学们很好的了解我们的什么呀？简谱乐理知识。那么通过学习呢，对我们的简谱有所了解，并且掌握了它的音乐术语以及简谱当中的一些什么呀？音乐符号，哎。一些音乐符号，然后呢，同学们可以经过自己的一些实践去演唱，歌曲，以及自己跟读、识读我们的歌谱，对不对？啊，当然了，我们最好的是什么呀？为了同学们在以后的后边的课程啊，进阶和高阶里面打下了一个非常坚定的基础，对不对？我们初节课呢，为了帮同学们解决的只有两个问题，第一就是大家的音准问题，第二就是大家的一个节奏问题啊，所以我们初节课，同学们一定要牢牢的跟着老师一起走进音乐的海洋，好不好？Hello，诗画同学，Hello，同学们啊，哈哈，老师没有来得及看到同学们啊，来，赶快，我们先来看看第二个，我们的学习方法啊，我们学习方法，同学们一样，还是通过我们的直播形式和录播的形式，以及我们的课后回放的一个形式，给同学们进行一个教学。啊，那么当然，这里呢和我们的体验课是不一样了。我们体验课呢没有回放，而我们的正式课呢是有回放的。同学们想什么时候看就什么时候看，对不对？啊，只要有时间，说我突然特别想学习音乐，OK，没有问题，赶快来我们这里来进行一个学习啊！打开我们的直播间，Hello，我看啊，叶枫同学说不好意思，刚进家门，晚了起，没关系，没关系，我们刚刚开始啊，你没有错过我们的精彩内容。好，来接着看啊，第二个啊，当然了，也是老师再一次需要和同学们进行一个强调，就是我们的什么呀？作业问题。那么作业，同学们一定要及时、按时的去交。我看到有很多今天啊，包括老师在判作业时候，也看到了很多的同学们已经交得很晚了，是今天上午还有一些下午才进行这个交作业的啊。所以同学们一定要按时交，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是从我们今天晚上上课，课完以后，然后到第二天的次日的下午3点之前，同学们一定要按时的把作业进行一个提交，好不好？这样呢，
大树老师才能有时间给同学们根据大家的提交的一个优先的顺序给大家进行一个什么呀作业的点评，好不好啊？老师是真的很希望帮助到很多热爱音乐的同学们，好不好 ？Hello， 哈哈，你晚上好，袁妮博尔同学啊，好，好，我们最后一个啊，当然了，就是我们最后的检查同学们的一个怎么印证同学们的一个合格标准，当然了，就是同学们要及时的、按时的来将我们的作业进行一个非常好的提交了。好不好啊？当然了，老师在群里面也看到了，同学们说老师感觉这个交作业有点难，嗯，我不知道这个难在哪里。那么同学们来跟着老师一起往下看，我们到底交作业难不难。首先呢，同学们，这是我们一个大鹏教育的 APP， 来看看我们 APP 上面是怎么来进行一个作业的提交。来，首先打开我们的 APP， 对不对？然后呢进入到我们这个页面里头，然后找到最下方 C 位，看到了吗？ C 位这里有个什么呀同学们？发布，对不对？哎，最中间点击发布，哎，然后这时候又跳出一个这样的窗口，我们点击正式课作业提交啊，正式课作业提交，然后呢找到什么呀？找到我们的06217这一期的课程来进行一个提交作业，好不好同学们啊，这是一个作业上的提交，然后呢找到我们这个作业提交，然后看啊，接着往后看，找到正式课作业提交以后，选择跳出来这样提交作业的页面，然后选择我们的声乐，然后跳到又跳到了这个页面，我们再选择我们什么呀基础理论啊这个模块，然后进行一个提交，好不好同学们？哎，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什么呀APP 上的一个作业提交。然后还有一个啊，当然我看到有同学们，我觉得那些没有提，就是感觉作业提交相对比较难的同学们，可能是网页上没有不好提交，对不对？对于我们 APP 的同学们可能会好一些。那么这里呢，老师也建议大家来下载我们的 APP 来进行一个作业和提交以及我们的听课，好不好？来看一看我们网页是怎么提交的。首先打开我们的官方网站，大鹏教育的官方网站，然后呢登录同学们的个人账号，哎，然后选择我的正式课，然后正式课作业提交，谈到了这个页面，一样找到了什么呀发布作业的页面，我们找到我们声乐学院，点击声乐 OK， 然后这里又出来什么啦，声乐理论模块，然后选择我们哪一期呀同学们06217来进行一个作业的提交，好不好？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作业的提交方式了，同学们。还有问题的同学们，赶快啊，在弹幕里跟老师进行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沟通，好不好？啊，还有什么问题，我们课后呢也会给同学们有留有一定的答疑时间，好不好，同学们？那我们接下来就马上开始学习啦，马不停蹄的学起来啊！老师说了啊，每节课会给同学们准备一个小的标语啊，生活呢是一种挑战，点燃了希望，我希望同学们我们就要坚持下去，相信它，我们就会有未来，好不好？哎 OK， 同学们来看一看我们这节课要学习的内容知识点吧。来看啊，我们这节课学的内容知识点都有哪些？第一，首先我们来进行一个什么呀课程的回顾。第二呢，学习什么呀音符的时值。第三，学习什么呀它的节拍。第四，学习每个音符与音符之间的一个什么呀换算。哎，好同学们来 OK， 来，首先同学们，老师来问问大家，上节课都学会了吗？学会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数字一，好不好？学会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数字一。你好张方秀同学 ，Hello， 好，同学们，赶快啊，知道学什么了是不是？很好啊，什么是音？那么接下来再问同学们，音的分类又有哪些？音的分类又有哪些？同学们知道的一样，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666送给同学们自己啊，说明同学们上节课都非常的认真去进行了一个听讲。啊，第二个问题
都知道的同学，来，我们打一波666，好不好？哎，好，那么再看第三个问题，就是什么呀？我们的音符的标记以及音符它的一个什么呀？唱名，很好啊，太好了，同学们，OK，那么来吧，我们来看看什么是音啊？好，你看音呢？对了，我们音啊，同学们还是由于物体的一个振动。那么，使得物体产生了一定的振动之后呢，物体会有什么呀？音波，对不对？会有一个小波纹，但是呢，我们肉眼是看不到的，但是我们的什么呀？耳朵是可以听到的，对不对？所以说，它产生了一定的音波，哎，一个物体进行了一个振动，它产生音波后，通过空气的流动，传入到我们的耳朵，然后进入到我们的耳道，使得它们振动了我们的什么？耳膜。从而让我们感到了一些声音的信息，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什么呀？音的来源啊。好，那么再看第二个问题，音的分类啊，音的分类是有哪些呀？对不对？乐音，同学们来告诉老师，我看同学们都真的掌握了吗？乐音和噪音怎么来进行一个区分，好不好？我们简单一点。我们就打一个，在弹幕里给老师打出来，乐音就是什么样的音？是一个好听的还是不好听的啊？那么噪音呢，又是好听的还是不好听的？同学们给老师在弹幕里打出来，好不好？那么好听的打一波数字一，不好听的打一波数字零，好不好？来，我们乐音是好听还是不好听的？啊？赶快让老师看到同学们的一个好，乐音是好听的，对不对？非常棒，非常棒，同学们都打的是一，太棒了。OK，那么噪音是好听的还是不好听的呀？噪音打一波数字，好听打一，不好听打零。非常好啊，诗画同学，很好很好。晚上同学们都这么的积极，看来同学们哎都没少吃东西呀，哈哈哈。好听，好听，零零零，对对对，好，老师呢，这里给大家进行一个非常简短的一个讲解。那么乐音呢，再给大家回顾一下啊，乐音就是有非常明显的固定音高，我们叫做什么呀？乐音。那么噪音呢，是在没有非常明显的固定音高，那么它就叫做噪音，对不对？哎。好，来看看同学们，接着往后看，音的长短，我们叫做音的什么呀？音的高低，还是音的什么？音值，还是音的什么？同学们告诉我，音的长短是代表音的什么？同学们还在吗？同学们，来告诉老师，音的长短是代表音的什么呀？对，很好。天路乐音同学第一个抢答了啊！对了，音的长短叫在音乐当中叫做音的音值，很好，非常好，明姐也答出来了，非常好，非常好，很好，同学们紧跟其后都答出来了，非常好，诗画同学，太棒了，OK，好，看来这个大家都理解了，对不对？OK，那么再看第二个，音的长，这个强弱在音乐当中叫做音的什么呀？赶快，音的强弱在音乐当中叫做音的什么？来，老师标记出来，音的强弱叫做什么？音量，非常好。这回是谁呀？沉默音同学，非常好，非常好啊！太棒了啊！天路音乐同学也打出来，非常好，看来大家都掌握了，太棒了。OK，那么最后一个，音的高低在音乐中代表什么呀？代表音的什么？音的长短代表了它们的什么呀？音值。那么音的强弱呢？代表音的什么呀？音量。那么音的高低代表音的什么？音的高低代表音的什么？非常好啊，老师，我们后天考试，今晚请个假哟，放假了来听。好的，好的，好的。水福莲同学，没问题，没问题，我们可以看我们的回放，好不好？只要跟上我们的
进度就可以啊，不要落下我们的课程。因为老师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我们这个课呢，同学们可能看起来比较简单，从我们的目录里啊或者大纲里看到非常简单。那么老师告诉大家，就像数学一样，以及像我们的什么奥林匹克那个运动环一样，它是一环套一环，真的是一环套一环。等到后期同学们学着学着，就会发现前期有很多东西落下以后，后边真的很难去再进行一个补给啊。没问题，水福莲同学啊，去吧去吧，好，赶快抓紧复习啊，一定要好好的复习文化课，老师永远在这里等着你啊。好，好嘞好嘞，好，我们接着往后啊，拜拜。好，我们接着往后来，刚刚音高同学都说完了啊，我们接着说音符的标记。音符的标记就是像什么，很简单，用我们的阿拉伯数字进行一个标记，对不对？来，阿拉伯数字12345678，那么它的唱名呢 Do Re Mi Fa Sol La Si。 很好，同学们来张开嘴，我们一起再来感受一下这七个音的音高，准备，张开嘴巴，同学们啊，老师上节课说了，气息吸到哪里？吸到我们的丹田，丹田在哪里？哎，找到丹田，用我们的气息带动我们的声音，然后打开嘴巴，口腔打开，准备，起，哆。下走，西拉嗦发咪来哆。很好啊，非常好。哎，你看我们天路同学都打出来说，这个音符的标记就是12345678啊，我们的阿拉伯数字。非常好，非常好。哎，我看啊，有同学说，音的长短是什么？音的长短，同学就是音值。对对对，你看，我们有同学在下方回应你了，乔婉同学，看到了吗？看到了，一样啊，同学们，同学们有什么问题回发在我们弹幕里。如果得到了答案呢，或者理解了以后，给老师在弹幕里也打一波666啊，送给同学们自己。那么老师也知道同学们进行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了解，好不好啊？好，我们接着赶快往下走，看看下一个，我们的回顾上一节课的什么呀，试唱，准备，同学们先唱第一个。老师说了要注意咪和发之间的一个关系，以及西和刀之间的一个关系，准备啊，同学们，第一条非常简单啊，走，哆哆嗦嗦啦啦嗦，发发咪咪来来哆。好，这是第一条。那么相信同学们也演唱的非常好啊。当然，老师在作业当中看到同学们有些同学们来，老师说一说大家作业上一个问题啊。那么这个演唱中，同学们有人唱的是这样的，同学们来听一下，有的同学唱的是这样的，要注意啊，老师要纠正一下。哆哆嗦嗦啦啦嗦。哎，同学们发现问题了吗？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同学们演唱中一定要用我们的什么呀？这个现在我们演唱的只是一个歌谱的唱名啊，只是每个音符的唱名。那么在演唱中呢，同学们就要求同学们的什么呀，普通话了啊，所以我们的咬字发音一定要标准。哆哆嗦嗦，哎，我相信同学们，因为有各个地方各个民族的同学们啊，所以说这个口型啊以及发音啊很难去进行一个更改。那么没有关系，咱们来慢慢进行更改啊，不可能一下子就变过来，不可能。所以老师在这里要强调大家，
演唱时我们尽量要用普通话来进行演唱，好不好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同学们的声音整体的位置偏靠前了，同学们明白了吗？你看老师唱的时候是这样的，哆哆嗦嗦啦啦嗦，哎，同学们是不是听起来老师的声音也非常的圆润，很有质感，整个声音呢也非常立体，说哆就是哆，说嗦就是嗦啊。那么这个同学们就是要求同学们气息带动我们的声音，振动我们的声带，从嘴巴很好的再将口腔打开啊，保持一个什么呀，打哈欠的状态来进行一个演唱，同学们试一试好不好？再来一遍，这一条非常简单的，我们再来一遍啊，短短的一条，老师找到同学们两个小的问题啊，所以同学们来进行再来一遍，气息口腔打开，然后尽量用我们的普通话去进行一个演唱，来准备起，哆哆嗦嗦啦啦嗦，发发咪咪来来哆，很好啊。那么老师相信同学们经过刚才一个学习，同学们已经非常好的能够进行一个演唱了，对不对？哎，好，来我看看有问题了是不是，同学们来老师看一下，老师气息和打开口腔的方法详细讲一下。好，然后接着看啊，同学老师这个丹气沉丹田还不能掌握，后期还讲解吗？讲的同学们啊，不要着急，张小鱼同学和我们韦硕同学不要着急，这个问题呢老师后期都会再讲，尤其到了我们什么呀进阶课，会给大家非常详细的，会有一些什么呀结构图给大家，通过图片的形式告诉大家口腔什么地方应该怎么去张，怎么去打开，然后我们的气息怎么去沉在丹田的位置，让它打沉在丹田以后呢，气息应该是张，我们的肚子应该是张开的呢还是扁下去的，有一个非常系统的讲解，会在我们的进阶课给大家详细的去进行一个讲解。那么初阶课呢，老师在这里只是跟大家浅析一些我们需要演唱中注意的方式和方法，好不好啊？好，来我们接着往下，第二条准备，同学们有问题非常好啊，在弹幕里及时给老师打出来啊，来第二条准备起，一样气息带动声音打开口腔，准备走，嗦嗦啦嗦啦嗦啦嗦，嗦哆西啦嗦嗦咪，嗦嗦咪咪，嗦嗦咪，来发咪来。好，那么这个呢同学们在演唱过程中演唱的整体大家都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因为大家可能耳熟能详以及对音乐的旋律啊比较熟悉，所以同学们这个问题不会很多，好不好啊？老师看一下灯火阑珊啊， Hello 灯火阑珊，我打球回来了，大叔老师傍晚好，你好，哈哈，好嘞，来同学们这个我们再进行一遍演唱好不好，来注意一下，小鱼同学和韦硕同学，老师点名了啊，韦硕和小鱼同学要注意，老师再说一下啊，唱第二个啊，第二个作品的时候我们要注意气息，小鱼同学注意啊，气息在我们的丹田，我们想想用气息找到一个叹气的感觉，唉，找叹气的感觉，同学们一起吸气，把气息吸到我们的丹田，不要吸到我们胸口啊，千万不要吸到胸口，吸到丹田，准备吸气，
喜马拉雅同学们准备叹气，把声音叹出来。唉，很好，做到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波666，说明同学们非常好啊，做到了。做到同学打波666，没有做到同学请把问题打在弹幕里，老师来进行一个讲解。很好很好，小鱼，小鱼做到了，是不是这样就感受到了丹田和声音的一个带动，对不对？好，找到的同学，那么就要找到我们这个方法的同学啊，就要带入到我们什么呀，演唱当中来了，好不好？来啊，我看到同学们刚刚说，我看啊，有一个同学说啊，工商绝止语同学 ，Hello 同学啊，晚上有事儿向老师请假。好的，好的，同学们啊，有事情去忙大家的事情。那么我们及时要进行一个回看啊，及时进行一个作业的提交以及作业的回看。那么这样呢，才会帮助同学们不会脱节，明白了吗？好啊，好。那么工商绝止语同学，拜拜。好，来看同伙蓝山同学说，老师刚才点名了吗？我上次作业。就是吸到了胸口，对的对的，老师在点评作业的时候都会给大家进行一个非常详细的一个作业的点评，同学们哪个地方视频的形式老师会看得非常的直观啊，非常的直观，给同学们进行一个很详细。脖子是使劲了，你看同学们，来老师稍微贴近一些镜头，同学们感受一下，老师如果用脖子使劲，同学们看一下流畅，嗦啦嗦啦嗦啦嗦，看好啊，准备起，嗦啦嗦啦嗦啦嗦，嗦哆西啦嗦嗦咪，明白了吗？同学们，你看我们这个脖子就感觉啊，像这样横的拉开了，对不对？哎，然后而且呢，我们的声音会觉得特别的什么呀？我们叫特别的挤，哎，我们叫用声音而带动声音了，是错误的。我们需要用气息来带动气。气息来带动我们的声音啊，不是用声音带动声音，这样的话我们的声音会很苍白无力啊，传送的这个距离啊也会非常的短，明白了吗？好啊，我看小凤同学说吸气是不是吸到肚子鼓起来，是的，我们老师说了，气息，我们的肚子像一个什么呀，大气球一样，像一个小气球，我们从那根小嘴就相当于我们的呼吸的气道，吸气，把我们肚子哎横膈膜丹田这里胀开，吸到它胀开胀起来，像个气球，然后通过我们的管道撒气，我们的肚子气球会，肚子像气球一样滋越来越小啊。好，同学们赶快啊，希望同学们不要忘了我刚才叹气的感觉，我们把第二条再进行一演唱，走，预备，叹气，哎，走，嗦啦嗦啦嗦啦嗦，嗦哆西啦嗦嗦咪，嗦嗦咪咪嗦嗦咪，来发咪来，哆来哆。哎，是不是感觉哆来哆？大家。分外的感觉，哎，哆来哆，哎，就把气息带上了，对不对？好好好，非常好。听众同学说，我吸气再放气，反复几次头晕。是的，同学们，就是我们叫什么呀？我们所说的叫什么呀？缺氧了，没问题啊，是对的，是对的。听众同学，灯火阑珊说，那你可能是吐得快了。好了，同学们，来，赶快，接着来看，老师上节课说了 C 大调。同学们告诉我什么是 C 大调，还记得吗？ C 大调还记得吗？同学们有点憋气，不要憋，同学们，因为刚开始大家不会进行一个唱歌的吸气，可能大家的气息都在胸腔或者在我们的肚子这个位置，没有吸到最深，没有吸到最深的地方啊，所以同学们这个叫什么呀，导气，希望把我们气息往下沉一沉，导气啊，包括同学们找一找，大家早上起来伸了一个懒腰啊，一个懒腰，唉，一个叹气，对不对？就会感觉气息从我们的最深处，我们的肚子的最深处，一股大的肺气
看了出来，对不对？是一样的感觉的啊，同学们。好 ，C 调 ，C 大调，同学们还记得吗？来，什么是 C 自然大调啊？自然大调就是什么呀？没有任何什么呀，音没有任何升降记号，以及必须要满足什么全半这个性质的情况下，我们才可以叫做什么呀 ？C 自然大调。看同学们这里说了啊，满足每个音之间的关系音阶，就称为自然大调，明白了吗，同学们？哎，很好。天路同学说中音区全是白键，就代表 C 大调，非常好，可以啊。不，同学们，这天路同学，老师给你纠正一下，不是说只要是白键，它摁下去就一定是自然大调，错误啊！自然大调是必须要满足什么，同学们？必须满足全音、半音。以及全音、半音，满足这个关系的情况下，我们才可以叫做什么呀 ？C 自然大调啊！而且天路同学，老师这里用的是哆，对不对？如果这里用的 re 呢，我们就不能满足全半这个关系了。那么，所以它就不能叫做什么 C 自然大调了，它叫做什么呀 ？D 大调，明白了吗？啊！它有 D 大调，我们 D 调式里面我们有叫做和声调式和旋律调式，那么那个呢稍微比较难，会是在我们进阶同学们有一定基础以后才会给大家进行一个什么呀调式的分析来进行一个讲解。 OK 好嘞，非常好，同学们明白就 OK。 那么赶快我们再来什么呀，老师说了我们每天要进行什么呀练声啊，当然这个图片呢，这个老师也给大家发在我们的作业包里了，同学们希望每天可以跟着这个来进行一个声音的练习，帮助我们的声音啊达到一个最佳的状态，好不好？好，来，老师带着大家练一下。那么在练习过程中，同学们有什么问题一定及时的打在我们的弹幕里和老师进行一个沟通和讲解，好不好？准备一样啊，同学们，找到叹气的感觉，哎，找到叹气的感觉，然后进行演唱。来，先叹气，同学们，把肚子吸满，吸气，叹气，哎，很好，再来一组，第二组，来三组啊，第二组，吸气，叹气，哎，很好，第三组。吸气，吸到丹田，吸到丹田啊，叹气，准备，哎，很好，找到了这个感觉了啊，我们保持住，准备练声 ，do re mi， 预备，走 ，do re mi re do， 起，我们唱三遍啊，每个唱三遍，走。哆来咪来哆，再来一遍，起，很好的去把握，同学们，找到一是我们气息的，以气息带动声音，打开口腔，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很好的再来找到哆来咪，它们像一个什么呀？我们音阶像一个楼梯一样，每个都是均匀的一个楼梯，对不对？一、二。三是非常均匀的，对不对？好，叹完气还有气儿吗？潮流同学，叹完气当然没有气了，我们需要重新的再吸气，好不好？我们去老师说的这个意识，你可能是不是刚来啊，同学啊，潮流同学，老师再说一下啊，同学们抓紧时间。那叹气是为了同学们找到以气息带动我们的声音来演唱啊，是这个意思，不是说哎，叹完气就没气了啊，没气可就演唱不了了啊！准备，哆来咪，最后一遍，起，哆来咪来哆，来，来咪发咪来，注意啦，来咪发咪，咪发咪发，来咪发咪来。咪发发咪，同学们挨着什么了？
非常的近，它是一个什么呀？半音的关系，要注意，准备，起，来咪。发咪来，老师给大家说一下啊，咪发因为它挨得非常的近，那么演唱时候可能半音的关系，同学们演唱的不是非常的准确的情况下，我们用演即将要演唱的这个音来找前边演唱过的这个音，贴住它。老师做一个示范。来咪，我要唱发了，发唱不准，我唱的发一下感觉落开了，对不对？它中间的空隙比较大了，我们现在要贴住咪来唱发。来咪，往上挪一点点，同学们紧贴住它。来咪发咪来，对，很好啊，非常好。灯火阑珊同学说咪发西到高音的哆都是半音，是的，是的，是半音，同学没有问题，这个走到哪里都是半音，除非他们在音上边音的前方或者上方加了升降记号，那么那它这个就可能会变成全音，对不对？如果没有加的情况下，它一定是半音，咪发西哆高音的哆西高音哆一定是半音。好，来，来咪发咪来，同学们感受一下，再来一遍，走。来咪发咪来，非常好啊，感受到了，同学们在弹幕里打波六六六，再来一遍，走。来咪发咪来，非常好，来咪发嗦哇咪。好，天路同学感受到了，非常好，非常好，大家都感受到了。OK OK， 非常好，非常好啊！来，咪发嗦发咪，一样啊，同学们还是咪发，然后发嗦，马上就变成什么了？同学们，咪发挨着很近，嗦一下就把它中间怎么了？空隙要拉开了啊，一定要拉开。同学们演唱演唱。多演唱几遍，那么同学们会非常容易的感受到。来，咪发嗦发咪，走。咪发嗦发咪，很好啊，这个有一点点难啊，同学们稍微感受一下，非常好的去用我们的耳朵去聆听。那么老师在这里说一下，也鼓励一些同学们，不要觉得自己是五音不全，怎么怎么样啊。我们有五音不全，我们也有后期可以进行一个非常好的系统的调试。那么这个呢，就需要同学们很好的去运用我们什么的耳朵，我们的听力。其实呢，我们说一句当下比较流行的话呢，同学就是什么呀？我们的脑细，我们的那个声音的细胞啊，音乐的细胞没有被什么呀？音乐老师很好的进行一个开发啊，所以同学们要注意一下啊。我们得到了一个大树老师的开发，我相信同学们。五音不全也会有所改善，对不对？我们循序渐进，日积月累，一定会进行一个非常好的改善啊！好，敢于开口，对，灯火阑珊同学说的非常好啊！同学们一定要敢于放开自己，大声去唱，那么这样呢，老师才会找到同学的问题啊！来，咪发嗦发咪，赶快，最后一个，走，咪发嗦发。啦，来发嗦啦嗦发，怎么样了？和哆来咪来哆是一模一样啊，中间的距离是均匀的啊，是均匀的。走，发嗦啦嗦发，预备，走，发嗦啦嗦发。我相信这个同学们问题不大啊，继续。注意唱到拉拉往上走之后，同学们高音上不去，我们待会儿来讲一下高音怎么往上唱啊，高音怎么往上唱。来，嗦拉西发嗦拉嗦发，走，发嗦拉嗦发，嗦拉西拉嗦，嗦拉西拉
时候，同学们感觉，来，同学们自己感觉一下，如果唱到嗦啦西，同学们感觉整体啊，整体大家一看，现在是这个状态啊，老师模仿大家啊，嗦啦西，哎，这么提一下的同学啊，我们身体往上提一下，感觉我们身体往上，声音这个地方往上吸，往上拽一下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数字一，让老师同学们看到有多少同学这里会进行一个提啊，那么就说明同学们有多少的同学气息还没有很好的进行一个下沉，找到啊，好，萌萌同学一位，同学们要有问题要说出来哦。好，只有萌萌同学一位吗？啊，好，吉多吉同学，很好 ，OK。那么两位同学达到两位以上，老师就会给大家，其实达到一位，老师就会给大家非常好的讲解了。来，你们往上提，同学们，整体是这样的。那么你们就需要什么呀？整体的往下倒气了，同学们啊，没事的时候，我们进行一个慢吸慢呼，进行闻花，特别慢慢的吸，然后把我们气息尽量从我们的胸口这里往下，感觉哎像练功一样啊，吸气从这里喜马拉往下往下，感觉自己用我们的意识让气息慢慢慢慢逐渐的从胸腔到腹部，再到我们的哪里啊，丹田这里啊，逐渐一点一点一点，同学们找找闻花的感觉，然后往下吸气。对啊，很好啊，同学萌萌、多吉多、吉多吉同学啊，雅芳同学以及维硕同学，那么希望这四位同学啊，一定要这么认真的来进行练习，慢慢去找啊。当然，作业里面给同学们、给老师也进行一个很好的演唱，老师也会很清楚的听到同学们的一些问题啊。记得同学们要录视频哦，录视频啊，录视频。来，嗦啦西啦嗦，高音同学们。找到叹气的感觉，口腔我们越到高音，嘴巴要打得更开一些啊，我们打哈欠的感觉保持住，然后找到我们的声音共鸣点，哎，气息往下走，同学们走，嗦啦，张大嘴，西啦嗦，再来一遍，走，嗦啦西啦嗦啦 ，OK， 又到了什么了？半音的关系了，啦西哆西啦西哆哆西是半音，同学们要注意。这里呢，难就难在了，又到了高音，又要注意它什么呀？是个半音的关系。同学们来找一找啊，找一找。找刚才米发的感觉啊，唱高音刀时稍微贴着西，往西这边贴一点点，我们去找一下，来拉走，拉西，张开嘴，气息顶住，拉西哆西拉，好，来再来一遍啊，第二遍走，拉，肚子往下啊，拉西，注意高音，哆西拉，嘴巴打开啊，再来一遍，最后一遍，起，拉西哆西。最后一个音西西哆瑞哆西，准备起，高音了，同学们一定要带动我们的气息，要不然声音就会用声音来带动声音了，那样的声音出来就是嗦啦西啦嗦，又难听，而且我们的声音也会唱的不久，我们的声带就会怎么了，疲劳，就会进行一个疲劳啊，疲劳以后，同学们的声音就会变成啊，嗦啦西啦嗦，
嗓子就会怎么了，哑了啊。所以同学们要用气带动我们的声音来走，起到这条起，准备抬背啊，挺胸抬背，千万不要驼着背啊，准备吸走，吸到 right 到吸，张开嘴啊，一定要张开嘴，再来一遍，第二遍，走，吸到 right 到吸，很好，第三遍，来，同学们，我们进行一个什么呀？刚才哆来咪发嗦拉西，我们进行了一个上行的练习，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我们下行的练习，我们用一个什么呀？用一个字母啊，用一个元音字母啊 ，a a e o u 里面的啊，用啊来发音，我们这个 同学们来感受一下啊，不用说话了，感受我们嘴巴处于一个口腔打开的同时。发出的声音是什么样子的啊？好，来高音啊，西哆来哆西，从高音往下走了啊，用啊，我们只唱啊，同学，啊，老师给大家做个示范啊，啊。同学们来感受一下，感受一下啊，来，准备好了，准备，起。高音走，西啊，哎，我看啊，没说同学说老师总是气息不足怎么办 ？OK， 气息不足，同学们就属于肺活量这个问题呢，需要同学们加紧去锻炼啊，去锻炼增加我们的肺活量啊就可以了啊，气息不足。还有一个问题，同学们，一是增加我们的肺活量，二是什么呀？来，同学们，老师再出镜一点点啊！同学们，来注意，肺活量不够的同学要注意，我们的首先丹田在哪里啊？肚脐眼向下三指，然后横膈膜在哪里？横膈膜在我们肋骨的最后一根这里，里面有一个薄薄的小膜，我们的气息就吸在这个中间，吸在它的中间，好不好？吸在这里，用这个膜，我们进行一个什么呀？下压包住它啊，我们叫做什么？我们叫做气息的控制。我们怎样把气息控制住？那么就是由于横膈膜来进行一个非常好的进行一个控制下压，明白了吗？啊，不要同学们，有的同学我知道，可能唱歌的时候三个字儿没气儿了，对不对？三个字儿，比如说《美丽的草原我的家》。美丽的草原，没气儿了，对不对啊？灯火阑珊同学说，多练吸气呼气，美声乐坊里有文章可以看哦，非常好啊，非常好。那么这里一样啊，维硕同学，老师刚刚给你进行了非常详细的讲解啊，这是我们身体构造上的一个讲解。那么气息第一，要加强我们的肺活量的锻炼，第二就是什么呀，加强我们这里叫什么呀，横膈膜的一个锻炼啊。我们气息流动的多少是由于我们的横膈膜小气嘴儿，哎，横膈膜的小气嘴儿撒气的多与少，也在于我们的嘴巴张大啊，可能现在张大就气就漏的越快，对不对啊？来，半音唱的没听出来与全音有什么区别？OK， 同学，这个双飞同学啊，燕双飞同学来听一下，所有同学我们来一起听一下，我相信这个燕双飞同学的问题也是我们很大多数的同学的问题啊，来注意一下，来听一下半音和全音的一个感觉，老师给大家唱一下，用啊来证明一下啊，一样还是西哆来哆西，听一下，用啊，准备起，啊，OK， 燕双飞同学听出来这个区别了吗？听出来区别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666好不好啊？燕双飞同学听出来了吗？
啊，老师给大家上都热了，哈哈哈，又热了，来，赶快啊，我们拉，拉，来，准备。灯火阑珊同学说，嗯，就是从 do re 和 mi fa 的区别，嗯，对，就是全音和半音的一个区别啊，来，拉，准备用啊唱，走。再来一个拉，好同学，哎，燕双飞同学，你再听一下，这个是三个都是全音。你再感受一下，三个都是全音，没有半音的时候，你感受一下整个音的感觉，有没有感觉每个音和每个音的中间呀，感觉很有距离感，而那个半音关间的距离特别短。同学感受一下，同学们一定要用耳朵、用心来感受一下，好不好？来，搜。感觉中间都有一个小空格，对不对？像老师水杯一样，每个都是很均匀的一个，中间有一个距离，对对对，跨度，中间的跨度啊，都是很均匀的啊。好，来，再来一遍，搜，准备啊，走。那么，so la si la so fa so la so fa 这两组全是三个全音。那么同学们很好的感受出来，它中间有一点点空接的同学，一样给老师弹幕里打一波数字一，让老师知道大家都理解了，好不好？啊，涅槃重生，晚上好，老师你好，来晚了是不是？啊哈，好，来来来，没问题啊，灯火阑珊同学很好。燕双飞同学非常好，那么燕双飞同学，你明白了，老师就 OK 了啊。来，再感受一下，我们往下，同学们，发嗦拉嗦发唱完了，准备咪发，感受咪发和发嗦半音与全音之间的一个感觉，听一下。来，咪发嗦发咪。啊，预备起！就是感觉上去啦，有一点点悲伤，感觉我刚刚得到了一点东西，一点这个成就，感觉一下又被打回了解放前啊，是这个样子的啊，等会儿。上次朋友带我玩吉他，他就给我说半音全音，今天算是懂了。好，没问题，没问题，很好，同学，灯火阑珊同学啊，只要大家能够明白，老师就这节课是最大的一个收获啊！赶快来，咪发嗦发咪，准备走。稍微弱一点点，re mi fa mi re，起，第二遍走，第三遍。感受啊，老师不弹，这回老师不唱了，同学们自己跟着钢琴来唱，准备，起。哎，很好啊，我希望同学们
都可以做得到啊。最后一个哆来咪来哆，全三个全音，准备起。哦嘴啊，我们低声音，我们的音啊越来越低了，对不对？那么这时候不光要打开我们的口腔，我们要打开什么呢？我们所谓高音叫上哼下叹，而我们低音叫什么？低音，低音，音唱的越低，我们的位置也会稍微的往高抬一抬，我们更多的用了我们的什么呀？胸腔了啊！来，准备听一听，哆来咪。同学们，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练声曲，好吧？好，我们每节课上课之前都会进行一个非常详细的、很好的练声啊。那么同学们，课下也要自己拿着老师给大家这个练声曲的图片呢，也更好的进行一个练声，或者打开老师的回放，我们来进行一个非常好的练声，好不好？哎，来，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我们要讲什么呀？音符。哎，我们来认识一下啊，我相信同学们有很多同学其实都已经认识了，但是我们也要讲一讲音符，什么是音符，音符的由来又是什么，对不对？来，同学们，我要给大家讲一下什么是音符，对不对？音符呢，就是用来记录我们音不同长短的一个进行的一个符号。哎，比如说我们这里看到的全音、二分音符，以及后边的八分音符、十六分音符、三十二分音符等等等等，以此类推，一倍一倍的往上加。那么这些呢，就叫做什么呀？音符。那么它也是歌谱中最重要的因素啊，我们歌谱中最重要的因素。那么它们就是用，我们就是歌谱里面就是用它们来进行一个标记的，对不对啊？首先来看一下，同学们这里呢，老师一样，因为上节课讲了五线谱，那么给同学们进行一个五线谱和简谱的区分啊，也让同学们更好的感受到简谱与五线谱的一个这个写法啊有不同，那么哪个相对来说更加简单啊，还是有一个很好的区分。来看一下全音符，哎，就是那节我们上节课学的什么呀，第一节课说的全音符，这里是右边这个叫什么，同学们还记得吗？记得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出来，右边的这条小短线叫做什么？叫做什么？叫做什么符号或者是什么？有什么用？同学们还记得吗？哦，这鹏，这鹏你好啊，你才来呀，这鹏同学，哎呀，你错过了我们练声的一个环节，没关系啊，我们一块课后看回放。那么这里呢，我们音符就开始正式的开始讲了啊，不要错过，非常好非常好。延音记号，同学们是对，延音记号啊，延音线、延时线啊、增时线，非常好啊。有个别同学打的是对的啊，我们增时线是对的。我看看啊，天路同学是第一个回答的，也是第一个答对的，非常棒非常棒啊。那么紧接明姐啊，这些同学你们打的都是延音线和延时线，我们的意义是一样的，同学们就是为了让这个音怎么了，变得越来越长，没问题没问题。我今天练习了一天哦，练习了什么同这鹏同学，一会儿课我们课后答疑时间可不可以和我们同学们进行一个学术上的分享，好不好啊？来接着看啊，我们这个叫做什么呀，同学们，增时线，来看看老师在这里也给大家进行了一个非常好的讲解。那么右边呢，看啊，简谱中基本音符右边使用的短线我们叫做什么呀，增时线。它的作用是干嘛的，就是为了把这个音的本身它的时值进行了一个什么很好的延长和增长，对不对？哎，这是全音符，同学们要记住啊，是这样写的。二分音符，我相信上节课同学们已经记得了啊，音的长短，对不对？第一个、四个、
三个增时线，第二个二分音符变成了几个增时线了，一个增时线啊，同学们要记住它的一个书写方式方法。来接着看第三个四分音符，哎，四分音符什么了，就变成了它的什么呀，光杆司令自己了，呵呵，就变成自己了，对不对？好，那么同学们，这就是全音符、二分音符以及四分音符的一个音符的书写格式。来，接着往后看，我们来看看八分音符、十六分音符以及三十二分音符啊。来看看八分音符怎么写，同学们知道吗？知道的同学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一，不知道的同学那就不要着急。老师数五秒钟的时间给大家公布啊，八分音符的书写格式，五四三，哎，我们不能用五四三二一，我们音乐课要用搜发咪来等来进行，等待同学五个音，好啊，大家都知道呀，太棒了，好嘞，那哎，本来我也想炫耀一下的，看来大家都知道了。好了，来啊，我也想炫耀一下大家，跟大家炫耀一下，我也知道八分音符怎么去写啊。对，涅槃重生同学已经说了啊，下边音下边增加了一个，非常好，非常好啊。啊，这鹏同学知道一横，知道一横是什么意思？好了啊，来看朋友们 ，OK， 这是八分音符，在数字的下方多了一条什么线？我们刚才说那叫增时线，对不对？那么相反它就叫什么呀，减时线啊，不用同学们打出来了，老师给大家讲出来了啊。那么相反音符的下方有个横线，我们叫做什么呀，增时线。来看一下简谱中基本音符下方使用的短线叫做减时线，那么它的作用是什么呀，减去上方音符的音值。哎，减多少呢？不要着急，我们待会儿来进行一个讲解啊。首先同学们要知道减时线的作用是什么，减时线的作用就是为了减去上方音符的时值。哎，很好啊，诗画同学说在音符下方有一条横线，非常好啊。嗯，这个博尔同学也说了减时线，非常好，听众同学减时线，哎，还可以叠加这个减时线吗？可以的，可以，灯火阑珊，别着急同学们，你看啊，有同学已经都着急问可不可以叠加了，是可以的，像我们那个增时线一样，增时线是在后边，在音符的右边增加，对不对？那么这个呢，我们在音符的下方可以再增加。那么这是八分音符，来看十六分音符，哎，就是什么了，增加了几个了，增加了两条了，对不对？哎，好，你看同学们这里进行一个对比，你看五线谱的八分音符是什么样子的，哎，一个斧头，一个斧干，这儿还有一个斧尾，有三部分组成的，对不对？而我们的这个呢，八分音符呢，简谱的八分音符只有两部分，一个音符，一个数字啊，一个音符本身，一个减时线， OK， 是不是比它少了一样啊？当然这个就算简单了呀，对不对？那有三样，斧头、斧干、斧尾，而我们的简谱呢只有音符和减时线，所以同学们记起来会非常的简单啊，只需要记住音符下方的减时线有几条，那么就是几分音符，就很简单了啊。好，那么十六分音符下方有几个呀，两个减时线，同样它是减去八分音符的一半的时值啊，同学们，不是这个，不是一个横线就减去一半，不是这个横线又减去一半，不是一个减时线减一半，一个减时线减一半啊，是一个多一个减时线是减去原来这个音本身的时值的一半啊，要注意。来接着看32分音符，这个音符呢我们在唱歌当中呢运用的相对来说比较少，比较少啊，当然呢这里呢老师也给大家稍微讲一讲，因为后面也会有64分音符啊，还有这个128分音符都会有的啊，叠倍的往上去增加就可以了，但是在我们的唱歌当中呢用不到那么多，同学们啊，用不到那么多，我们最常见的就是到了我们16分音符和32分这里了啊。好，来看32分音符一样啊，就是在原来16分音符的基础上
又增加了一个什么呀？增实线。对不起，对不起，口误了，同学们，又在原来16分音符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个什么？减实线。哎，明白了吗？这就是双方啊每个音符的一个书写格式，好不好？来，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小练习，同学们以最快的速度告诉老师，来，二分音符什么样子的？同学们给老师可以很好的打在弹幕里。我看同学们之前说的问题啊，来，16分音符，说下方增加两个，很好，很好啊，博尔同学，16分音符说的非常棒，诗画同学说一样啊，非常好，诗画同学说的很好，唱歌的时候就是不好控制原有的时长。那么同学，这个这鹏同学，这个就是什么呀？就是我们的气息了啊！你刚刚错过了我们练声的老师在很详细的讲解了一些气息上的一些问题。不要着急，我们课后一个课后答疑的时间，老师给你再很好的讲解一下。然后呢，你可以课后去看一下我们的回放，来进行一个很好的学习。可以简单的理解，多一条多一根减实线就除以二嘛。这个上升到数学题了，确实可以这么理解啊。灯火阑珊同学不要着急，那么待会儿后方呢，后边老师会给你进行一个讲解啊，不要着急，马上就到了一个什么呀，音符的时值了啊，音符时值老师就会给大家讲每个音符应该是几拍，它的时值是怎么进行一个换算的，好不好？哎，非常好，来，二分音符非常棒，来，四分音符，四分音符快，四分音符同学们打完了，八分音符一起给老师打出来啊，四分音符啊啊，这鹏怎么打了个四呀，四分音符为什么是四啊？哦 OK， 老师理解了啊，这鹏说的是对的对的对的啊，单独的一个数字就可以，对，没问题，同学们很好，这鹏同学答的是对的啊啊，我们燕双飞同学，这是一怎么打了一个，这是全音符啊啊，一后边三个增实线，这个可不是我们的四分音符啊，我们四分音符是它一个什么呀，光杆司令，不会打下横线啊，没关系，同学们直接说下边有几条横线就可以了啊，下方有几条横线就可以，很好。博尔同学，博尔同学，这个博尔啊，博尔同学，你打的是也打了全音符啊？啊，也打了全音符，不对啊！来，四分音符光杆司令，八分音符，对了，下方有一条横线啊，错了错了，对，同学们只需要在八分音符，哎，就跟老师说八分音符下方一条减实线就可以了啊，同学们只需要说一条减实线。那么16分音符下方有几条减实线？两条减实线，同学们只需要这么回答弹幕就 OK 了啊。OK， 非常好，来看一下，同学们这是几分音符啊？这个是几分音符？数字下方啊，音符下方多了两条的减实线。OK， 16分音符两根，非常好，非常好啊！灯火阑珊同学回答对了啊，其他同学呢？理解了吗？理解就好，同学们啊，老师怕大家理解不了。OK OK， 16分音符没问题。那么最后一个，一后边右边啊，一的右边有三条增实线，是什么音符？都能理解，非常好，非常好。这鹏同学理解 OK， 老师只是想给大家进行一个小的回顾啊，希望大家理解。OK， 没问题，全音符。天路同学回答对了啊，全音符。来，接着看，我们迅速啊，迅速，赶快，来，我们看全音符，全音符，同学们，这里我们就要说什么呀？说拍子了，时值，时值指的什么呀？来，我给大家讲讲时值是什么啊？时值又称拍值啊，音的值又称于什么呀？时值又称音值。那么是音乐当中四个基本音啊，基本物理属性中的其中一种啊，这个音是时值啊，代表音高、音值、音的强弱以及音色啊，就是我们这什么呀，音的属性了，对不对？我们上节课说过的啊，音的属性。
其中的一种。那么它呢是为了干嘛呀？就是为了把音进行一个延长啊。由于发音体振动的时间长短呢，所以呢在音乐中表现呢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之一。由于音值和音高啊更是重要的重中之重啊。这是一个音值。什么是音值？音值就是来什么呀，就是为了延长音符的时值，就这么简单啊，同学们简单一点来理解好不好。哎，好，来看全音符几拍，同学们告诉我老师，全音符我们每增加一个全音符就代表什么呀？增加一个四分音符。来，老师给大家先公布一个啊，同学们往下自己来算。来看，老师给大家这里也进行一个很好解释啊，同学们看一下，全音符四拍，那么后边的增时线呢代表什么意思？简谱中基本音符右边使用的短线我们叫做什么呀？增时线。那么它的作用呢就是增长音值，将每个音增长一个四分音符的时值。首先同学们要理解四分音符几拍呀？四分音符其实是一拍，对不对？那么所以这里增加一个增时线我们就代表一拍，两个就两拍，三个就是三拍，再加上音符本身的时值，所以一拍两拍三拍四拍。 OK， 同学们告诉我二分音符几拍？二分音符几拍？OK， 非常好。四分音符几拍？四分音符几拍？同学们非常好啊，非常好，非常好啊，同学们非常好。 OK， 四分音符一拍，那么同学们这就是全音符、二分音符、四分音符的拍值以及它音符本身的时值。同学们要记住，四分音符四拍是全音符，二拍是二分音符，一拍是四分音符。同学们牢记。接着往下看，八分音符以及十六分音符以及三十二分音符。来，我们增时线，同学们既然是怎么样，增时线既然是要增加它的音值，对不对？那么减时线固然就是要减掉它的时值，对不对？很好很好啊，全音符没有弄明白，有点像四分之四。这鹏同学，你是说拍值吗？是四四拍吗？啊，老师没有，全音符有点没弄明白。全音符同学，稍等啊，这鹏，我们来课后来说这个问题，好不好？啊，别着急，别着急啊，要记住这个问题，这鹏同学啊，老师一会儿课后答疑时间来给你进行一个很好讲解啊。三拍是什么音符？涅槃重生同学，三拍没有这个音符，但是我们可以进行一个表达，那么它就叫做什么呀？附点了。那么在往后的课程中，老师会给大家讲到附点音符啊，不要着急，我们现在是只是对基本音级的一些认识和了解啊。三拍子的音符有，但是不是在这里一个基本音级，明白吗？那些都是叫做变形音级了啊，因为它进行了一定的变化啊，我们这里讲的是基本音级。好，来，赶快同学们，八分音符代表是二分之一拍，我们叫做半拍。那么这里呢，老师也说一下减时线在这里的作用是什么。那么基本音符下方使用的短线叫做减时线，它的作用呢是干嘛？减去时值。减去谁的时值呢？减去上方音符音值的一半。那么比如说这个啊，我们减时线上方是一个单独的光杆司令，我们是叫做什么呀？四分音符，对不对？同学们要记住啊，以后一说光杆司令就是谁？四分音符。 OK 啊，那么这是四分音符本身我们是一拍，对不对？多了一个减时线，我们就要减去一半，一的一半是多少？不就是二分之一吗？对不对？我们化成数学数字就叫 0.5， 对不对？那么我们化成文字来说就叫半拍。 OK 啊，大家有很好的理解和了解啊。来，十六分音符，同学们告诉老师是几分之几拍，告诉我就可以，打出分数我就可以。同学们，四分之一拍，非常好。
哎呀，太棒了！你不二同学，你是没有等我发话，就已经把我的答案给打出来了啊！不二同学非常棒啊，你已经把我的答案打出来了，非常好啊！不二同学，啊，天路同学是第一个答的，没有问题啊！同学们都答的是对的啊！不二同学，你居然答的和我一模一样，哎呀，好害怕呀！哈哈哈哈，吓，太害怕了，太害怕了啊！来，很好啊，16分音符是四分之一拍，我们叫做什么呀？半半拍。因为什么呀？因为老师说了，减实线是减去原本上方音符的实值的一半，对不对？原本上方是什么呀？八分音符了，所以这里只是增加了一条，对不对？原本是八分音符，八分音符是二分之一拍，那么又增加二分之一的二分之一，不就是四分之一了吗？啊，数学题，这个时候就用到同学们的数学题了啊。千万不要说，你们千万不要出去说，是你们的数学是音乐老师教的啊！不要说，不要说，哈哈，千万不要说音乐是数学老师教的啊！好，来看最后一个32分音符，来32分音符，同学们知道的给老师打一下32分音符，六分之一拍不对啊，六分之一拍不对，哎，八分之一拍还靠点谱，六分之一拍不对啊，天路同学。好好算一算，呵呵，你的数学可真的不是音乐老师我教的啊，呵呵，好好好，对了，八分之一拍，对了，八分之一拍我们又称为什么呀？半半拍的半拍，哎，有点绕口令啊，挺好玩，半半拍的半拍，很好啊，同学们既然都理解了，那老师就非常开心。来，一样，我们做完这个小练习呢，就来进行一个很好的记忆，来做一做题，趣味小练习，同学们给大家一分钟的时间，写在自己的小本子上，以每个音符的名称以及它的拍值，好不好？都写出来。来，一分钟，给同学们放一段美妙的小音乐。La notte qui non torna più, dal giorno che sei andata via, ed il cielo ha smesso di giocare con le stelle e con la luna e le nuvole sono ferme qui come là.同学们做完了，和老师在弹幕里告诉老师一声哦。
我看到我们的 Z 鹏同学，你给老师逗笑了，本来换算就有点头大，听的歌更有点大了。好了好了，同学们，1分钟时间非常快啊。那么老师，相信同学们都答完了。好，来一起来告诉老师，这是几分音符？打下来几分音符？几拍？同学们挨个往下打，第一个几分音符？几拍？全音符四拍，非常好，很好，四分音符，四分音符，四拍四拍，但是同学们是几分音符啊？很好，四分啊，不是四分音符，同学们，天路同学不是四分音符，是四拍，它不是四分音符，它是全音符，很好，博尔同学全四拍，OK，这鹏全音符，同学们它几拍呀？全音符四拍啊，非常好，OK。全音符四拍啊，第二个来看一下，光杆司令下边有一个横线，光杆司令下方有一个横线，8分音符，1/2拍，非常好，灯火阑珊同学，非常棒啊，非常反应的非常快，很好。非常好，非常好，OK。来，8分音符，1/2拍，这个同学们，16分音符，哎呦，哎呦，我又把答案告诉你们了，16分音符，它几几拍呀？同学们，几拍？16分音符几拍？16分音符几拍？同学们，16分音符1/4拍，非常好，我们也叫什么呀？半半拍，OK，没问题。来这个，同学们，有一点难了啊，有一点难，这个有一点点难。这是两个8分音符，它是几拍？告诉我。很好啊，我看徐燕妮同学，我看啊，徐燕妮4分全音符，8分音符半拍，16分音符1/4拍，8分音符一拍，16分音符1/4拍。四分音符一拍，2分音符两拍，16分音符半拍，没问题。徐燕妮同学非常棒啊，全部已答完。OK，对，两个8分音符。对了，只有 Z 鹏一个同学答对的啊，一拍。OK，很好，很好。对了，这就是什么呀？一拍啊，因为它是两个8分音符，我们8分音符是半拍，所以两个就是一拍，非常好，同学们反应非常快啊。这个就是16分音符，老师已经给把答案已经公布了啊，就不说了。来看这个，光杆司令几分音符几拍？OK，为硕同学一拍没问题，几分音符？非常好啊，4分音符一拍，很好。来接着往后看，几分音符几拍？同学们，涅槃童声非常好，28音符，哎。涅槃重生回答是这个啊，二八一拍没问题。涅槃重生同学回答是正确的。好，看这里，一右边有一个增时线，叫做什么？一的右边有一个增时线。对了，2分音符，很好，2分音符两拍没问题。来，这个和刚才又有点难了啊，两个16分音符，同学们，两个16分音符，几拍？告诉我几拍？两个16分音符，非常好，灯火阑珊一个啊，哎呦哎呦，天路同学，2分2拍，干嘛刷屏？天路同学不要刷屏哦，不要刷屏，不要刷屏，好，两个16分音符半拍没问题，OK，看来大家掌握的非常好啊，非常好，那么我们就用一条。试唱来检验大家的学习成果，来一起唱起来啊！听众同学卡了，好的好的，没问题。来，同学们，老师先检验一下大家，来告诉我，这个一等于 c 等于什么意思？一等于 c 是什么意思？先考一考大家，还记得吗？一等于 c 什么意思？OK，非常好。灯火阑珊同学回答对的啊，第一个最快。我看其他同学呢，一等于什么意思？一等于 c，OK，非常好，涅槃重生的同学理解了，OK。
这个我们叫做 C 大调啊，不是 C 自然大调了啊，同学们要注意。来 ，OK， 好好好，没问题。来，同学们，老师先不给大家标出来唱名，那么希望同学们能够自己反应的快一些，来进行一个演唱啊。跟不上的同学来跟老师说一声啊，准备一首耳熟能详的歌，同学们告诉我是什么歌啊？走 ，so so。跟下来的同学给老师打一波六六六啊，来再来一遍，起 ，so do mi re do re do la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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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mi so so fa fa la fa。好，非常好，六六六，同学们非常好啊，都跟下来了啊。灯火阑珊说，哎，天禄同学听不出来，哎，灯火阑珊说还真不熟悉这歌，哎呀，看来老师又真的暴露了年龄，只有一位同学，两位同学知道了这首哪一首歌曲，老师给大家唱一下啊。唱歌词你们可能就清楚了啊，来听一听。你从哪里来，我的朋友，好像一只蝴蝶飞进我的窗口。哎，对了，是我们毛阿明老师演唱的《思念》。你从哪里来，我的朋友，好像一只蝴蝶飞进我的窗口。哈哈，Z鹏同学可不是东方明珠啊，东方明珠是东方之珠，我的爱人。啊，我不能唱了，我觉得我再唱年龄又该暴露了，哈哈，没办法，小学老师总是生病不舒服，哈哈。好了，来同学们，既然大家都熟了，来我们来跟着一起演唱一遍，一定要注意什么呀？注意我们这里，哎，老师换个颜色啊，换一个黄色的，同学们一定要注意这里的什么呀，延长啊，增实线，一定要注意增实线，然后要注意这里的零，还有什么呀，这里的减实线啊，注意它的音的值，音的值啊，好不好？来准备起 ,so do mi re do re do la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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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mi so so fa fa laFa mi re re，OK， 好啊，增实线，对对对，毛阿敏唱的非常好哈、啊，你看大家，啊、应该和老师应该一样，很年轻，我们都是零零后啊，哈哈，我们都是零零后，听过这样的歌曲啊。来，同学们，我们再来一遍，来，一定要深刻的体验，目测老师26。你把我说的这么年轻好吗？来啊，呵呵，谢谢啊，谢谢灯火阑珊同学觉得我还这么年轻。其实呢，老师在这里说一句啊，其实就是因为和大家一样喜欢唱歌，然后走到哪里可能听到了熟悉的音乐，哎，就想跟着唱起来，我们的心情呀就会特别的舒畅。那么我们叫什么呀，我们看的外表啊可能有一些成熟，但是呢我们内心呢却是一个童言无忌啊，童言浪漫啊，
特别开心，特别应该算是幼稚的一个小男生啊，我也是一个小男生啊，同学们。好了，同学们，来，赶快来，老师把唱名也进行了一个标记，同学们来跟着唱一下好不好？来，准备，可能这个调同学们有的偏低，那么同学们在课后的时候演唱的时候啊，课后私下唱的时候可以找到自己适合的调，我们往上升一升就可以啊，比如说我们唱的升高一下，嗦哆咪瑞哆，升高一个调，瑞哆拉嗦嗦，嗦哆咪嗦嗦发发啦发发咪瑞瑞，哎，很好，同学们，我希望同学们有一天可以像老师一样，给一个音就可以非常准确的啊，把我们的整首歌曲进行演唱，好不好？来，走，还是按我们谱子上这个调啊，同学们课下唱的时候可以找自己喜欢的调就可以了啊，准备起，嗦哆咪瑞哆，瑞哆拉嗦嗦，嗦哆咪嗦嗦发发啦发发咪瑞瑞。好啊，我相信同学都没有问题，是不是？啊，没有问题，同学们，给老师在弹幕里打波666。来，这里呢，我们有给同学们开个小灶吧，啊，开一个小灶啊，提前说一下啊，看老师圈出来了啊，这里有一点不一样，对不对？很好很好，大家都能跟下来，非常好。这里是不是有点不一样，同学们没有看到过这样的一个，哎，我记得刚刚谁问来着，有一个同学问三拍子的那位同学，我忘了是哪位同学，同学问三拍子的音老师是怎么说的，是涅槃重生同学吗？啊，如果是的同学给老师打一波一，是哪位同学扣一个波一出来好不好，让老师知道，老师给大家讲一下，这里就是三拍子的音了啊，如果单独拿出来音，对，涅槃重生同学，哎，我们在这里你看，我们这个首先来看，同学们来，老师给大家说一下，这叫什么呀，这个就叫做大切分，提前给大家开一个小灶啊，这个叫做不，对不起啊，不是大切分，同学们，是大附点，大附点，同学们，老师说错了，大附点，对，大附点呢，我们本身是有两拍子的，那么涅槃重生同学要注意啊，这里就代表你的光代表你的什么呀，三拍子的音了啊，这里看，这里同学们，这个颜色真的，老师再换一个颜色啊，稍等，马上换一个红色吧，这里，哎，涅槃重生同学你要看，所有同学也要注意一下，老师这里给大家开一个小灶啊，简单的开一个小灶，提前说一个知识点，这里呢叫大附点，它呢是两拍子，来看到一个拍号是这样啊，马上我们进行一个拍号的学习啊，我们这里本身音符是什么呀，四分音符就是一拍，对不对，那么附点呢是我们课后将来会给大家讲到的啊，这里老师浅析一下，同学知道就可以了，附点呢是代表一个八分音符，这里的附点代表是一个八分音符啊，所以一个四分音符加一个八分音符正好是一拍半，明白了吗？所以同学要知道啊，这里就是一拍半了，如果这里我换成一个二分音符加一个附点，涅槃重生同学，这就是你要知道的三拍子了，明白了吗？单独的三拍子，一个二分音符加一个附点就是三拍子了， OK 了吗？理解了给老师打一波666好不好啊，这鹏同学说太多我没有消化啊，怎么办，老师要挠头了，这鹏同学你是哪里没有明白吗，老师今天的课上的内容知识点不会很多，只有三个知识点，只有三个知识点啊，这鹏同学不要气馁，不要气馁啊，相信老师，老师也相信你，千万不要气馁，我们课后答疑，待会儿你有什么问题，因为你来晚了嘛，没关系啊，
有什么问题，我们课后答疑，老师来给你进行一个很好的讲解，好不好？千万不要气馁啊！很好，其他同学都理解了啊。OK， 那我们进行下一个知识点，节拍的认识，节拍的认识。来，首先这是全音符，对不对，同学们？全音符几拍呀？告诉我，全音符几拍？四拍，对不对 ？OK， 我们先看这里，我们打拍的时候啊。像画一个字母 V 一样，你看对不对？大这么一拍，这个完整的一起一落就是一拍，我们叫做它什么呀？前半拍与后半拍啊，因为完整的一拍就是像一个字母 V 一样，一个对号，一拍一起就是一拍。那么八分音符的话，它只能是前半拍这么落下来一下，要不然就是后半拍单独的一下，它只能是单独的一下啊，同学们要理解。好不好？好啊，这鹏说节拍是我目前最大的问题。这鹏，你听好了，从这节课开始，老师一定帮你解决。啊，不对，从这个知识点往后，我一定让你掌握，好不好？我一定让你掌握。来，认真听啊，同学们，来跟着老师。这鹏，听好了啊，我看，念盘中说一同学啊。涅槃中的同学，一后边不加增实现了，只有一一个点，二分音符加一个点是三，对对对对对，一后边加一个增实现是二分音符，再加一个点 ，OK， 这是三拍子的啊，是三拍子，不是三分音符，是三拍子，啊，是三拍子，没有三分音符，没有三分音符是没有的，只有三拍子的音，三拍子的音是有的。OK 啊，不好意思，老师，关键时候跳闸了啊，跳闸了，这可还行啊，平时遇不到的感觉。是的，同学们啊，来，我相信同学们体验课上也学习到了这个拍子，但是没有很详细的进行学习啊。来，今天大树老师教会大家详细的认拍子。来，首先全音符我们都知道是四拍子了，对不对？嗯，念完同学说应该叫三拍子。对的，叫三拍子，没问题啊，但是没有三分音符，没有三分音符啊，没有三分之音符，只有全音符、四分音符、二分音符、八分音符、十六分音符，这是我们最常见演唱中、唱歌中最常用的这些啊。好啊，感谢涅槃重生同学啊，和老师进行一个学术的探讨，那么也帮助了同学们认识了一些知识，对不对？来，赶快啊，全音符。四拍子，对不对？来，我们看一下完整的一个 V 就是一拍子，那么四拍子不就是四个 V 了吧，很简单吧。来，这鹏，这鹏你要出来啊，有问题我要问你了。那么你告诉我前半拍是几拍，在老师这个完整的一拍子里面红线切开了，对不对？你告诉我前半拍单独这一下是几拍。这鹏同学赶快啊，单独切开，不对，完整的一下，宝贝儿，哎呦，同学，完整的前半拍后半拍连起来我们叫做一拍，我单独的现在只有前半拍，你告诉我这是几拍。对对，博尔同学说的对对对对，很好，这鹏没问题。来，同学们来一起举起大家的双手，全音符跟老师一起拍一下，准备，全音符完整的是一拍，一落一起是一拍，所以全音符要拍几下，同学们，四下，准备，我们用一个象声词大来准备，起，大大大大，好，完整的四拍四下啊，再来一遍，全音符四拍子，准备，起，大大大大，很好啊，跟下来同学打一波666送给同学们自己啊，送给同学们自己。来，二分音符一样啦，同学们，二分音符两拍子，对不对？两拍子，完整的一个 V， 同学们要记住啊，这鹏同学，老师这个地方一定会注意你的啊。完整的一个字母 V 一样的这样一落一起，这才是一拍，那么二分音符是两拍，所以就要打两个 V，像字母 V 一样，两个 V， 明白了吗？两个 V 啊，同学们，明白了啊？来，准备，
二分音符两拍子，所以用大来唱，唱两次，预备，起，大，大，很好，再来一遍，第二遍，准备，起，大，大，很好，两拍子啊，再来一遍，走，大，大，很好，二分音符啊，那么四分音符就很简单了，就是我们什么完整的一拍子，大就可以了啊，同学们，来四分音符打两遍，准备，起，大，四分音符再来一遍，大，很好，八分音符要注意啦，八分音符，你看，一个完整的 V 被老师怎么了？分成两半了啊，前半拍和后半拍，来，同学们，先打前半拍，给我打一遍，准备，举起双手，准备，一单独的前半拍只是落下来，没有起来啊，注意，八分音符，准备，走，大，没有起啊，再来一个落下来的前半拍，预备，走，大，很好，后半拍，准备，起，大，再来一个后半拍，手合住，准备，起，大 ，OK， 那么这就是单独的一个八分音符，只是单独的一个半拍，同学们要注意啊。如果说完整的前半拍和后半拍两个半拍合并起来呢，就是刚才我们考到同学的两个八分音符放在一起，平行的放在一起，我们就要演唱一遍。来，同学们，两个八分音符放在一起，两个八分音符放在一起演唱，就是完整的一拍就要唱大大两拍，再来一遍，完整的两个八分音符唱一拍就要唱两个大，准备，起，大，大，哎，这是完整的八分音，两个八分音符一拍啊，同学们，再来一遍，完整的八分音符唱一拍的，准备，起，大，大，很好，再来一遍，大，大 ，OK， 来，我相信同学们都可以做到啊，做到的同学一样啊，给老师在弹幕里打一波一。啊，让老师知道大家都全神贯注的能够把这一拍子完整的打下来。OK， 八分音符能打下来的，给我扣一波数字一。太棒了啊！哎呦，一一一，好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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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来，同学们，十六分音符，哈哈哈哈，有没有看得吓到？一个箭头，两个箭头，三个箭头，四个箭头。对了，没错，同学们，别忘了，十六分音符，我们几分之几拍呀？四分之一拍，明白了吗？所以啊，同学们，一个十六分音符只等于八分音符的一半啊，明白了吗？等于两个十六分音符才等于一个八分音符哦，要注意啊。所以来准备十六分音符前半拍。准备，起，大大，再来一遍，前半拍，十六分音符，前半拍，预备，起，大大，同学们看着箭头啊，老师标的箭头，一个箭头就再唱一个大啊，准备，再来一遍，十六分音符的前半拍，准备，起，大大，很好，后半拍一样啊，准备，走，大大，对了，跟着老师的箭头一起打啊！来，十六分音符的后半拍，预备，走，大大，完整的十六分音符啊！我们说打一拍，来，同学们，老师考一下，我们需要把十六分音符打一个完整的一拍，需要几个十六分音符？告诉老师，在弹幕里赶快打出来。很好，非常好，灯火阑珊同学第一个反应过来，非常好，非常好，四个四个 ，OK， 很好，萌萌同学，很好，博二同学，念番同学 ，OK， 非常棒，来，同学们，完整的一拍，四个十六分音符，准备，跟着箭头一起打下来啊，
预备，起，大大大大，再来一遍，大大大大，好，我们加快速度，完整的一拍四个十六分音符，预备，加快，走，大大大大，啊，来，再来一遍，大大大大，老师稍微给大家分开一点点啊，再来一遍，大大大大。再来一个完整的大大大大，我们来两个两组两组十六分音符啊，两组四个十六分音符的合起来的声音是这样的，听一下，准备起，两组四个十六分音符，预备走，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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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只拍了两个，对不对？只拍了完整的两拍，但是我们唱了几个大呀？几个大，同学们？八个大，对了吗？八个大啊，所以准备听一下，大大大大一组四个十六，第二组大大大大两个啊两第二组四个十六啊，所以同学们要记住啊，我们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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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共唱了八个十六分音，非常好啊，同学们回答的非常棒，来一样进行一个。非常简单的练习，同学们，来四分音符这个，告诉我几拍就可以，同学们，告诉我几拍，全音符拍几下，同学们告诉我，四下 ，OK， 没问题。二分音符拍几下？二分音符拍几下 ？OK， 拍两下，非常好。八分音符。拍几下？八分音符拍一下吗？不对，八分音符拍几下？对，半下啊，两个八分音符才拍一下啊，所以这里要注意，一个八分音符只拍单独的这么一个前半拍或者是后半拍，只有半下，不是一下啊。好，同学们，来，最后十六分音符拍几下？完整的一拍，一个十六分音符需要拍几下，唱几个大？完整的一个十六分音符需要唱几个大？对，四分之一拍没问题，唱几个大？一拍几个大？两个半？哎，四个啊？我看这个乔婉，乔婉同学，两个半是你是说的哪个？不是两个半啊。这是完整的一拍，要唱一个大、两个大、三个大、四个大，四个大啊，非常好，非常好，同学们 ，OK， 都掌握了啊，太棒了。来 ，Z 鹏同学，告诉我你掌握了吗？来，出来一下 ，Z 鹏同学。Z 鹏同学，掌握了吗？还有什么困难吗？疑惑？好，来啊，这帮同学听到了以后给老师一个回复啊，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这个叫什么呀？音符实时的换算了啊，同学们，我相信大家还不熟悉老师擦把汗吧，这帮同学不熟悉，别着急啊，来我们学完这个，老师课后给你进行一个答疑啊，别着急，来来，先学完这个啊，这鹏同学别着急，别着急啊，节拍那个很简单，真的很简单，别着急。来，同学们先看这个啊，换算音符的换算，同学们先把这张表能够很好的记一下啊，很好的记一记。老师说一下啊，首先一个全音符，其实这个呢就是按照全音符的什么呀拍子我们来进行一个计算的啊，只是进用的这个音符的拍子来进行一个计算的，所以同学们不要觉得。好难呀，一下这个什么呀，这个金字塔一样密密麻麻的，别害怕啊，我给你这么一讲解你们就明白了，来听一下，首先全音符几拍，四拍的，对不对？我有点乱，别乱，这帮同学看着我，别乱，不要慌，不要慌啊，不要慌，来，对对对，还好还好，老师还好，没关系，同学们啊，一个竖形，一个金字塔一样的竖形图啊，来，挺好看的啊。好，来，同学们啊，讲解一下换算全音符，首先几拍，四拍，对不对？
那么一个四拍，全音符四拍，那么二分音符几拍？两拍，对不对？那所以两拍加两拍不就等于一个四拍吗？对不？就这么简单，以此类推，四拍，四拍，这个呢，两拍，光杆司令呢，一拍，八分音符呢，半拍，对不对？这个，我再找一个空垫啊，一个十六分音符呢，哎，画个箭头，十六分音符呢，是不是半半拍？对不对？这时候同学们就要开始做数学题了啊，就要开始做数学题了。你看，一个二分音符两拍，二加二是不是等于四？对吧？一个一分一个四分音符几拍？一拍。一加一是不是等于二？四个四分音符等于几？四拍。这不就等于一个全音符吗？很简单，对不对？哎，很好，同学们 ，OK， 来记住这张图表，不要着急，来。通过做题来了解一下，来，同学们啊，把这张表记住啊，记住截个图，或者是赶快动笔写一下，给同学们30秒的时间，哎，一分钟时间，赶快。好，同学们记下来了吧，每行都是四拍，对，是这个意思，差不多每行都是四拍啊。来，同学们来记住这张表了，来做题喽。来，同学们疯狂啊，疯狂的练习，头脑风暴，同学们动起来啊，来看好题。一样，同学们给同学们一首歌的时间，这回老师可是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好听的歌曲哦，来听一听，赶快把这几道题做完。那么这道题呢稍微比较难，同学们如果做得出来就做，做不出来不要着急，老师给大家讲解，赶快啊，一首歌的时间。做完了的话，同学们一样啊，给老师在弹幕里说一声。
灯火阑珊同学，你这做的太快了，但是不要把答案公布出来哟，你做的太快了，有的同学可能还没有反应过来啊。好啦，同学们，我们的歌曲演完了啊，那我尝试说，别撤回了，好了，来吧，同学们，做得出来的同学，也就做出来了，没有做出来的同学，来跟着老师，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好不好？来，第一个，一个四分音符，对吧？等于几个16分音符呀？像金字塔一样往下顺，一个四分音符。首先，同学们来跟着老师的思路往下走啊，一个四分音符一拍，对不对？好，那么一个四分音符也就等于两个半拍，对不对？2个8分音符，对吧？好，那么一个八分音符等于怎么样？2个16分音符，对不对？很好，那么所以以此类推，一个四分音符等于2个8分。一个八分等于2个16分，那么2加2等于一个，二加二等于几呀？对了，就等于四，就等于一个什么呀？四分音符，哎，是不是很简单？对对对，非常好，同学们，来再看第二个，2个8分音符等于几个四分音符？一样啊。用我的思路，等同学们往下走啊。一个八分音符，我们是半拍；四个八分音符，一半拍加半拍等于一，半拍加半拍又等于一，对不对？所以说等于几呀？二。对了，所以等于几个四分音符？2个，很简单吧？对不对？哎，同学们跟着老师的思路啊，一定没问题。来，第二、第第第第第第第三个。2个2分音符等于几个八分音符？首先，1个2分音符，这个是不是就跨度有点大了，同学们，对不对？哎，1个2分音符等于2个4分音符，对吧？那么1个4分音符，我们等于2个8分音符，对吧？我们先来算出来，2个8分音符等于1个4分音符，对不对？那么4个8分音符等于2个4分音符，对不对？那么2个4分音符就正好等于1个2分音符，对吧？那么所以刚刚是4个8分音符等于1个2分音符，那么2个2分音符不就等于几个呀？8个8分音符嘛。啊，非常好，同学们啊，我看，陈默言同学，4、2、8、8、84，这个四是从哪里来的？同学，我没理解啊。然后12个8。和24个16分，不对，同学，前三题是对的哦，前三题是对的。好，来，同学们来看第四个，8个8分音符是一个什么音符？老师也在想，老师刚刚出这题，我感觉把自己给绕进去了，把自个儿给绕糊涂了啊！很好，很好，哎呦，太棒了，同学们，太棒了，太棒了，非常好，非常好。哎呦，太棒了！对了，8个8分音符等于1个全音符啊，太棒了，同学们！看来刚刚大家那张表还是对大家有作用的啊。好，来看啊，这个比较难，比较难啊，有点难，同学们能告诉我答案吗？如果说不出来的话，老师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其实就已经超出了我们一个范围了，但是呢，老师还是想让大家来学一学啊，超出了一定的范围。对，啊，灯火阑珊同学说的是对的啊，非常好。我看有几个同学说对了啊，全和二，对对对，一个全音符，一个二分音符，很好。念凡中的同学是对的啊，这个是ALPHY 同学，24是什么意思？我没懂，24老师没有懂啊，很好。不二同学也是对的啊，二分音符就，徐燕妮同学12个和32个啊。不对，不对，同学啊，不对啊，我们是等于6个4分音符等于一个什么音符和一个什么音符啊？好了啊，看来同学们都有的不是很清楚啊。来，那么知道的同学，老师给大家还是公布一下啊。来，知道同学就不说了，不知道同学跟老师思路来捋一下啊。首先，我们怎么来得出来一个全音符的？来看，
首先一个四分音符等于两个四分音符才等于一个二分音符，对不对？哎，所以我们能满足了什么呢？一个二分音符了，对吧？那么我六个还剩下几个？还剩下四个四分音符，对不对？那么四个四分音符，两个四分音符等于一个二分音符，四个四分音符等于几个二分音符呀？不就等于两个二分音符吗？对吧？所以这样算起来，我们现在是几个二分音符了？几个二分音符，对吧？三个二分音符了，对吧？所以这两个二分音符等于一个全音符，那我得下来结论就是一个二分音符，一个全音符，对不对？很简单啊。为什么老师在这儿说这个呢？给大家，因为我们后期有个叫做附点，所以其实这个六个四分音符能用一个音符来代表，那么它就叫什么呀？附点全音符啊。所以在后边是一个附点的问题。包括像刚才给涅槃重生同学讲解了一下这个三拍子啊，一个三拍子的这么一个问题啊。那么同学们一样啊，老师这里给大家提一个醒啊，我们后期会学一些比较复杂的东西，同学们要认真。好，来看最后一个。哎呀，把答案给公布了。哎呀，哎，好吧，公布就公布吧。同学们来，四个二分音符等于两个全音符啊，对的同学给老师扣一波数字666，送给同学们自己啊，没问题，对不对？好，没问题啊，同学们来吧，没问题，我们来唱一首歌曲啊，666非常好，来吧同学们，一首非常简单的歌曲，同学们舒服，经过一番这个头脑风暴啊，我们来舒适的进行一个演唱的小歌曲啊，来准备唱个简单的歌曲，非常简单啊，也很好听哦，同学们听一听，起。咪嗦啦嗦哆西啦嗦啦嗦咪瑞哆瑞咪我们很好啊，同学们，看来大家都做对了，非常好啊！做对的同学都给自己一点点掌声吧，好不好啊？送给自己一朵烟花，伸起我们的手，张开双手，呱，一个烟花，哈哈，一个开心的一个小玩笑啊！好了啊，徐燕妮同学错了一个啊，很可惜，很可惜啊，没关系，但是对于同学来说啊，零基础同学们来说啊，已经是非常的不容易了，非常棒了啊！所以同学们。加油，我相信你们啊，相信老师那句话，也像同学们那句话一样啊，我们课前会说的，相信就是没有问题的啊，相信自己就没有问题，离成功就不远了哟啊，来，哎呀，谢谢博二，谢谢博二同学，耶，我们一定要相信自己啊，同学们，很好啊，熟悉又想不起来什么歌，哈哈哈哈，来同学们，我们再唱一遍啊，我们这节课又要告一段落啦，来再唱一遍，起，咪嗦啦嗦，哆西啦嗦，啦嗦咪瑞哆瑞咪咪，哎，很好，哎，有同学又知道了啊。什么歌啊？李谷一同学唱，李谷一老师唱的什么歌？我的生活比蜜甜。哎呦，太棒了！但是同学们，我还是不想承认，我是那个年代的人，我是00后，我真的是00后。好了，同学们啊，一个舒适的小练习啊，同学们下去进行一个很好的练习啊，来。我们看看这节课又学了什么，我们这节课又很快的结束啦，同学们啊，一眨眼又两个多小时了哟。好了，来看看我们这节课学了什么，三个知识点啊，第一，音符的标记是什么样的啊，标记以后每个音符是什么样啊，
怎么标记全音符、二分音符、四分音符是什么啊？完了，第二个问题，音符到底唱几拍，对吧？全音符几拍？二分音符几拍？四分音符几拍？十六分音符几拍？八分音符几拍？对不对？我们把每个音符的拍子也进行了一个认识。那么第三个就是音符与音符之间的刚刚最后一项的一个什么呀？换算了啊，很好很好啊，太棒了，同学们，你们都知道了。情和爱花，哎，情和爱花，啦啦啦哩啦啦啦。对了，就是这个歌，但是老师歌词没有，但我能告诉你们是这个歌曲啊，很好很好，非常棒啊。那么同学们，这就是我们这节课学的三个知识点了，不知道同学们你们都掌握的怎么样啊？啊，掌握的怎么样？我们作业见，好不好？同学们，掌握的怎么样？我们作业见。来，我们看看这节课的作业吧。来，首先啊，来一条试唱，同学们，很简单啊。So， So do mi re do， 后边我不唱了啊，后边我不唱了。嘿嘿，你们要自己回去练啊，自己回去练，先去练，我们作业相见。那么还有呢，就是两个三个填空题啊，和上个一样啊。我们上第一课的作业呢，就是希望同学们很好的区分开高音的标记和低音的标记。那么这里呢，老师希望大家还是很好的区分开全音符、二分音符、四分音符。哎呦，我又，哎呦，哎呦，我又给把答案说了，完了。哎呀，你们没有听到啊，你们当没有听到啊。哎呀，真是过过过，好了，我们作业就这个样子啊，同学们，你们赶快记录下来就好了。我怕我再说，把答案都给你们说了。来，看看我们作业怎么提交，一样啊。我们前面已经给大家进行了一个很好的一个什么呀，作业的提交的一个视频，同学们，后边呢一样啊，准备了个图片，让同学们再详细看一下。一样，打开大鹏教育 APP， 选择下方 C 位的发布，然后跳出第二个页面，找到正式课作业提交，找到我们06217的作业进行一个上传就可以啦。这边呢是我们的网页，同学们啊，登录网页以后，然后找到我们的正式课作业提交啊。这里呢，同学们，老师再说一个，马上下课了，我就要说一再说一句话。我希望同学们尽量用我们的 APP 来进行一个聆听和提交作业啊，这样保证同学们的一个稳定，视频的稳定啊，好不好？啊，同学们来下载我们现在 APP 吧啊，因为网页上，因为网络这个问题吧，经常可能会不稳定，影响了同学们上课的问题，好不好啊？这是我们作业了，来一样啊，看一看我们下节课的一个下节课的预告，下节课要学什么了？下节课就要学升降记号啦，同学们就要学二度音阶啦，然后还有全音和半音的认识了啊。这回就同学们更好的能够认识我们 C 自然大调是怎么组成的了啊。来，同学们，来，最后几分钟给同学们我们答疑时间吧。来，Z 鹏同学，我一直都在想着你，你还有什么问题让你没有弄懂，我心里有总是有一些牵挂的。来，赶快啊，不辛苦不辛苦，同学们啊，非常愉同学们，我的上课风格呢，同学们就是愉快，希望很轻松的让同学们就觉得，哎，这节课好像没学什么，但是呢我又掌握了什么，嘿嘿，就感觉有点恍惚啊。来，这鹏同学还有什么问题？没问题，头疼。哎呦，这鹏同学我也头疼，你这一句话没问题可安行，那我可是等着你，那这鹏同学，那老师就要等着你的作业了啊，好不好？我就等着你的作业了。你这一句话没问题，头疼可安行，你没问题我就该头疼了啊。好，那这鹏同学既然真的没有问题啊，同学们，我们没有问题，我们就在作业上相见啦，好不好？收获满满啊，谢谢谢谢同学们啊，你们只要收获满满，那么老师也会给私下呢，同学们有什么问题呢，也会也希望尽管的尽量的来提，只要按照我们正常的大纲来进行，老师可以给同学们讲的再有一些大家喜欢听到的东西和内容，好不好？我们可以进行一个非常好的进行一个及时的调整。对，头脑风暴我得看着笔记计算，非常好嘞好嘞，同学们，换算这个东西啊，等到我们唱歌里面放到歌曲里头，可能同学们就没有那么的这么
吃力了。那么单独拿出来呢，这个东西确实是很吃力，我们叫做乐理考试啊，叫做乐理考试。放在歌曲里呢，可能同学们就觉得啊，这自己拍的歌，自己怎么怎么怎么样，就不会觉得那么的吃力了啊。下课开始记笔记，好好好，好嘞。那么同学们啊，这鹏说我对简谱可能不感兴趣了啊。你对简谱不感兴趣，你难道要对五线谱吗？五线谱老师可以告诉你，真的对于现在来说，五线谱真的会比较难一些，对于你来说啊。郑鹏没关系，有什么问题我们在群里来了解好不好？你问，你艾特我们的群主，艾特我们的每个那个群主老师啊，艾特他，然后问他问题，如果他解答不了，来会及时反馈告诉我，我给你解答好不好啊。我不想丢失到，我不想丢失了你好不好？这鹏同学啊，有什么问题我们下课来进行问答好不好啊。打拍子吗？提交作业时候，同学们可以，如果同学们可以很好自己边唱边打的话，那么我们是可以进行一个边唱边打的作业，可以进行一个提交啊，没有问题啊。我相信这都是，你看一看就是我们老学员了啊，听过我们试学课，知道要边唱歌边打拍子，这些进行演唱啊。来，我问这鹏，简单，简谱是我最大的困难，老师说我最大的毛病就是节拍。嘿，这鹏同学，我等你的作业好不好？我等你的作业，我一定要把你这个节奏给你解决了好不好？而且我们初级解决的就是大家的音准和节奏的问题啊，你不要自己有什么啊，好不好？好嘞，同学们啊，我再看啊，还有个问题，经常唱歌的歌曲在哪里找谱的书啊？同学们，这个呢是我们都有自己的，以这个是我们声乐上的教材。那么这个上面呢，老师就不方便透露啦啊。同学们也可以从某宝一些我们书店啊去进行买声乐的一些书籍就可以了，好不好？这个没有什么固定的啊，只要大家喜欢唱歌，什么样的书，只要是歌曲啊，只要是我们唱歌类的书，那么同学们都可以去买，好不好啊？好，同学们啊，时间不早了，那么同学们，我们这节课没有问题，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咯，好不好？感谢同学们的聆听，好吧啊，我也是节奏感不好掌握，没问题，同学们赶快提交作业，我等着你们好不好？好了，那我们下课了，同学们拜拜，下节课见好了，再见。